一人严雅伦三号晚间到士林地检署复讯，不出地检署，强调自己会捍卫自己的清白。现在最重要的还是全力的配合这个司法的调查了。 有一些事情呢，我也会努力的捍卫我自己的清白。严雅伦讯后被依认定犯额少性剥削防治条例50万元交保，限制出海出境。稍早有媒体问到有没有化妆，严雅伦猛然回头笑了两下，被网红要了指控他在不知情下偷拍私密影片。士林地检署指挥警方进行调查，而他也成为 Me Too 历经3个小时笔录，在警方的戒护之下离开警局妇幼队，外界就质疑严雅伦涉及案件恐怕不止一起。讯后，直接被警方带回住处搜索，耗费3个小时，原警从严雅伦的电脑云端下载大量的影音资料。工作室内发现手机空壳，跟严雅伦正在使用的手机序号不一样。警方怀疑他有使用另外一只手机，要求他一并交出来。就是要针对他使用的平板、笔电、手机等进行过滤查证，厘清相关案情。因为回顾当时， 他跟我的这段过程当中有不合理的性交，以及影片的拍摄跟外流的部分。上个月19号，要勒指控严雅伦性侵、偷拍私密片，影片外流之后还威胁他，如果对外爆料，将不惜找黑道来解决。21号召开记者会，严雅伦还带保镖乱入道歉，引发争议。如今被检警约谈，还有侦防车接送，也被质疑难道又耍特权？奉检察官指示，后续因为有相关的侦查作为需要进行，我们都会使用 侦防车来做接受，并没有提供特权给予他。事件大动作侦办严雅伦涉嫌强制性交、偷拍私密影片案，目前检方正在积极厘清案情。记者王志文、王一仲、SNG小组台北报道。